我的人生中拥有了几个温暖的人，在岁月斑驳的痕迹中，关于他们的都是彩色的。我这个人呢，可能有点贪心，金钱、自由、爱情，我都想要。肤浅。他相信完美的婚姻就是通往美好生活的捷径。 那种不知道天高地厚的自信和攀缘，欠抽，都没好。哎，先，我们分手吧。好了好了，不哭了不哭。亲爱的妹妹，她比我们所有人都要强大。没准哪天我就成了特别有名的漫画家。她是那个女战士，给自己建了一座大大的碉堡，却成为了我们避风的港湾。 但是我所有的想法呢，他简直就是世界上另一个我呀！他拥有也许我们已经忘记的梦想。我所有的梦想都跟结婚有关。你不说清楚，我就不让你走了。二傻子，这个世界上怎么会有不结婚的人呢？那我就不想啊。人生啊，最怕的就是这四个字，不出意外。爱情是盲目的，清醒的那个人比较难熬。 曾经的我，没有那么想赢。丁文强，你是不是从来没有喜欢过我？爱上你啊，是我计划外的事儿。我不要房子了，不办婚礼了，我连钻戒我都不要了。你还有什么理由不娶我？你能不能把他让给我？你的人生才刚刚开始。 千万不要因为别人来否定你自己，做一个可以对自己负责任的酷女孩。姐，因为是你，让我感觉到在这个世界上有一个真实的知己存在。这个地方时时刻刻充满了希望。第一次觉得我可以带着我的过去和现在，做一个完整的自己。谢谢。 我就是个二傻子，我喜欢你，我想嫁给你，不顾一切的嫁给你。给我5年，我只希望你能在心底给我留一个位置。这些人，在我的生命中，慢慢长成了我身体里的软肋，也希望看到这些故事的你们与爱一生共鸣。